凤凰每周新闻有选择 State Farm， 让您稳健一生。劳力士华人独家代理李新华翡翠金城。中国东方航空全新启航，静候您到来。华明胜律师事务所联合赞助播出。特朗普金正恩首天会晤，峰会可达成果。老年人与保守派更容易传播虚假讯息。各位好，欢迎收看今天2月27号的凤凰每周新闻。让我们先来关注朝鲜领导人金正恩与美国总统特朗普27号晚在越南首都河内会面，并共进晚餐，为一连两天的第二次美朝峰会拉开序幕。特朗普就表示期待此次会谈取得更大的成果。美国总统特朗普与朝鲜领导人金正恩于当地时间晚上6:30在传奇新都市索菲特酒店会面，两人一左一右步入会场，在交错摆放的12面两国国旗前握手问好，还像朋友般互相轻拍手臂，表现友善。特朗普向在场记者表示，他与金正恩都期待会晤将取得成功。被问到会否宣布正式结束朝鲜战争时，特朗普指双方都期待，会拭目以待，但表明不会在无核化议题上退让。两人在会议厅进行单对单会面前，首先向在场记者发表简单讲话。金正恩表示，两人成功克服了重重障碍，时隔261天再次会面，他坚信这次峰会将再次取得成果。特朗普则指，去年新加坡峰会取得成功，希望这次的会面能达至更大成果。Is really a good one. I think that your country has tremendous economic potential, unbelievable, unlimited. And I think that you will have a tremendous future with your country, a great leader. And I look forward to watching it happen and helping it to happen. And we will help it to happen. 之后两人再次握手，并开始约20分的单独会面。然后两人各有两名幕僚和翻译陪同共进晚餐。美方官员是国务卿蓬佩奥及代理白宫幕僚长马尔瓦尼，朝方则是劳动党中央副委员长金英哲以及外务相李永浩。特朗普指他与金正恩单独会面时进行了非常有趣的对话，并再次强调双方关系良好。And our relationship is a very special relationship. 峰会重头戏是周四的正式会谈，特朗普与金正恩将在传奇新都市索菲特酒店举行单独会谈，扩大会谈，就朝鲜无核化措施和美国的相应措施进行谈判，并共进午餐。双方将在会谈后签署河内宣言。特朗普将于当天离开越南，对越南进行正式友好访问的金正恩将停留至3月2号。凤凰卫视综合报道。最新的调查显示，65岁以上的长者和保守主义者更容易在社交上分享虚假信息。科学先锐的研究发现，2016年大选期间，65岁以上的老年人和极端保守主义者传播的虚假信息数量是18到29岁年轻受访族群的近7倍。The interesting thing is, there's not as many people sharing false information as you might think. They found.That only 8% of the Facebook users share false information. That's only 1 out of 12, in other words. So most of us aren't doing this. It's just only a few what you might call super spreaders.
这项研究由普林斯顿大学和纽约大学的研究者共同参与，通过采访2711名脸书用户，查看897篇被认定为虚假信息的文章来完成报告。报告总结，老年人更爱传播虚假消息的原因是他们很难辨别网上信息的真伪。So we don't know if these people who shared false information have learned their lesson or if they'll do it again in 2020.And we, a lot depends also on just the universe of false information out there. Who's spreading it? How much is out there? Who believes it? Who's it about? 调查发现，保守派人士在上次大选期间更容易分享虚假信息。不过，研究人员也指出，如果大选期间的假消息更倾向希拉里，那么激进派可能会比保守派传递更多虚假信息。凤凰卫视刘海平，旧金山报道。加拿大总理办公室涉嫌干预司法调查又有新进展，总理特鲁多宣布有条件豁免前司法部长雷布尔德涉及的保密协议和内阁机密规定。加拿大总理特鲁多在国会宣布，政府将放弃一部分律师客户保密协议以及内阁机密规定，从而允许前司法部长雷布尔德在出席下议院司法委员会聆讯时，可以讲述在处理 SNC 蓝湾林公司的刑事案件中遇到的问题，以及是否曾经受到来自总理办公室的不恰当施压，从而让这间公司逃避刑事检控。而豁免的前提则是确保两宗涉及 SNC 蓝湾林公司的法庭案件不会受到损害。Waiving privilege, waiving cabinet confidentiality is something that we had to take.Very seriously, but I'm pleased that Ms. Wilson-Raybould is going to be able to share her perspective. 而反对党联邦保守党则质疑特鲁多给出的豁免权限仍然不允许雷布尔德讨论为何辞职，以及一月中内阁调整时从司法部长改任老兵事务部长的相关讨论。保守党重申，国会应该要求特鲁多到司法委员会宣誓作证。Quite simply, what we've seen unfold over the last 2 weeks is a textbook case of government corruption.With those at the very top of the Prime Minister's office implicated in what could very well be the obstruction of justice. 随着司法委员会公开更多证据，也严重打击了加拿大国民对特鲁多政府的信心。在刚刚结束的联邦补选当中，特鲁多领导的自由党是拿下了 SNC 蓝曼林公司总部所在的魁北克选区。而自2015年上一届大选以来，在14个选区的补选当中，联邦保守党的得票率都有显著的提高。而最新一份民调就显示，因为 SNC 蓝曼林事件也导致了特鲁多领导的自由党的支持度现在是大幅下滑，整整落后保守党七个百分点。凤凰卫视组合情武警苏一恒来自温哥华的报道。休息一下，回来再告诉您更多。一起来看每周快讯的全部内容。据卫生部公布的文件显示，该部门从2014年到2018年收到了超过4500起拘留中心无成人陪伴移民儿童遭到性虐待的投诉。除此之外，同时期还有1300起投诉报告给了司法部。这些指控发生在德州南部到加州北部的多个地区。在向司法部提交的报告中，员工们被指控与儿童发生关系，强制触摸儿童隐私部位，以及给儿童看色情视频。这些文件是被福州民主党众议员泰德·德克在一场听证会中公开的。听证会围绕特朗普政府的零容忍政策，该政策导致数千名无证移民儿童与父母分离。在听证会上，有公共卫生服务军官团的官员为卫生部辩护称，绝大多数的指控在州和联邦执法部门调查后都被证明是没有根据的。由于大雨席卷北加州，上万名受到洪灾影响的居民周三收到了撤离通知。这股风暴给旧金山湾区带来暴雨，为内华达山脉地区带来降雪。周二晚上，索诺马郡俄罗斯河沿岸的20多个社区居民被要求撤离。在居民收到通知不久后，河水就超过了洪水水位。天气预测员预计，周三晚上洪水的峰值将会达到46英尺，这将是25年来的最高值。国家气象中心还为旧金山湾区和萨克拉门托的许多地区发布了洪水预警，这次洪水预计会持续到周四早上。另外，根据航空网站的信息显示，旧金山国际机场由于大风和暴雨天气，抵达航班平均延误1小时32分钟。
联邦交通部星期三宣布新规，禁止将锂电池作为托运货物带上客运航班，而货运飞机运送锂电池时，电池的电量也不能超过30%。不过，就和现行的规定一样，即使在新规下，乘客或机组人员还是可以随身携带含有锂电池的个人物品或电子设备登上飞机。锂电池在飞机上有可能冒烟或起火，而电池导致的火灾很可能超出飞机灭火系统的能力，从而造成严重的后果。新规的要求与联合国国际航空组织的规定基本相同，从2016年4月起已经在其他许多国家实施。事实上，美国不少大型航空公司也早已开始自愿实施这份国际准则。凤凰卫视综合报道。来关注一组中国两岸三地的最新消息。中国证券报报道，内地计划重新整合疫苗行业。报道指，工信部在前期调研基础上，正研究定制推动疫苗行业重新整合工作方案，将会从市场准入、质量监管和政策引导等方面着手推进，并协调相关部门在税收、金融和土地方面为重新整合企业提供优惠政策，支持企业通过市场收购、批准文号转移和生产技术入股等方式开展联合重组，推动疫苗产业升级和高质量发展。香港财政司27号公布新一年度财政预算案，面对外围复杂多变的经济环境，预算案共动用1500亿港元，推出一系列撑企业和利民纾困的措施。另外，由于楼价高企，特区政府强调无意撤销俗称辣招的市场需求管理措施。香港财政司司长陈茂波公布新一年财政预算案，以撑企业、保就业、稳经济、利民生为大方向。陈茂波表示，受到外界不明朗因素影响，香港去年经济增长为3%，是预测范围的下限。去年失业率维持在2.8%，是超过20年来的最低水平，基本通胀率为2.6%。受地价及印花税收入较预期少，18至19年度政府收入比原来预期少1.3%，预计18至19年度财政盈余为587亿港元。截至2019年3月1日，财政储备预计为11616亿港元。凤凰卫视综合报道。休息一下广告之后回来，还有财经方面的消息，不要走开。欢迎回来，一起来看今天世界其他地区的全球财经指数。由华裔电影人主导的奥斯卡《中国皇后号之夜》日前在工业市棕榈酒店举行，宣布影片《中国皇后号》将正式开拍。来自中国的华之杰影视局主席方欣欣表示，《中国皇后号》一片曾在2015年与好莱坞举行启动发布会，3年后，电影主创团队通过这次奥斯卡《中国皇后号之夜》与媒体见面，宣布该片正式开机。电影剧情片《中国皇后号》将由香港实力派导演钟少雄执导，电影纪录片《中国皇后号风云》已于今年1月在广州开机。在美国音乐节获得钢琴比赛金奖的华裔女钢琴家郭芳菲受邀在当晚演奏奥斯卡电影音乐串烧，以及她创作的钢琴曲《鹰之梦》，乐曲时而抒情浪漫，时而快速热烈。另外还有中华小姐刘杰带来的奥斯卡提名电影《十面埋伏》的舞蹈表演。据悉，电影剧情片《中国皇后号》主要描绘235年前美国中国皇后号商船从纽约首航中国广州，是开启中美贸易大门的第一艘船。中国皇后号见证了美国刚独立时中国曾帮助美国经济发展的历史，
凤凰卫视综合报道。一起来看全球各大城市的天气预报。以上就是这些新闻，详情请登录 iPhoneNews.com 以及我们的微信平台。感谢您收看，再会。凤凰每周新闻有选择 Stay Farm，让您稳健一生。劳力士华人独家代理李新华翡翠金城，中国东方航空全新启航，静候您到来。华明盛律师事务所联合赞助播出。